这个人出道37年，演过不少经典的电视剧电影，以一双秋波流转的大眼睛迷倒了万千少女，估计80和90后对他都还有印象。80年代初出道，刚出道时呢，比刘德华、周星驰、张学友都红，他就是莫少聪。他曾饰演黄飞鸿系列里的阿宽，开始走红是莫少聪拍了最后一个太监之后，莫少聪因此被提名金马奖最佳的男主角奖，差点就拿到了金像影帝。不得不说莫少聪的眼睛真的会勾人啊。在最后一个太监这部戏里，僵尸道长林正英饰演莫少聪的爹，大家认出来了吗？这时候的刘德华是真的很嫩很帅，刘德华那时候还是被人叫华仔。而这部电影是在88年拍摄的，这个时候的莫少聪能让刘德华都甘愿当陪衬，饰演莫少聪的师傅的就是五马老爷子了，其中还有洪金宝。而这两个大腕都在这部戏里给莫少聪当了配角呢。而后莫少聪又跟周星驰一起合作拍了《龙凤茶楼》，这部剧里周星驰都只是男二号，所以说那时候的莫少聪是真的红。然而现在也许市民也有了，力也够了，莫少聪已经去过高处了，于是他退了下来，在云南卖起了茶叶，有时候抄抄经文，带着妻女过着舒心平淡的日子，远离娱乐圈的喧嚣，平凡才最可贵。著名图片来自网络配图。